三星长公主的上学日常，我才知道晋江的玛丽苏文呢没有骗我，原来真的有女主喊一句热啊，就有财团啊来给整个学校安装上空调。那可是1980年代呀，家人们，那个时候大部分家庭啊能够用上电风扇，那都是奢侈品了。这家要有个收音机，都能引来全村人的围观。而李富真这位三星集团的掌上明珠，就这么轻描淡写着享受着顶配的资源。他的父亲呢是叱咤风云的韩国经济总统李健熙，三星帝国呢一度贡献了韩国近20%的 GDP。可以说啊，李富真一出生呢，就是站在普通人几辈子都无法企及的罗马。再说这泼天的富贵啊，这小说都不敢轻易写的设定，真实的发生在了他的身上。但是啊，你以为这样的人生只有一路开挂的爽吗？那可就真的把这位长公主想得太简单了。她的剧本呀野着呢。而李富真作为这李健熙的长女呢，从小呢就是按照女王储的标准呀来培养的。